所以女生其实看男生开车不是看多快多帅，对，其实在意的还是舒适性。对，还是会有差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吴老师。谁说数学老师只会教数学？今天身后这台够霸气吧？RX350，这台是什么版本？运动版的。运动版啊，我们请他先介绍一下自己好了。Hello， 我是类似台中的张嘉伦，这是我们 RX350运动版本的车，白色超漂亮，超美。你知道它车头就很美，然后其实它尾巴的那个贯穿灯真的超猛，因为后来 Lexus 都跟进那个贯穿灯的等级，比较有未来感的感觉。对，所以我就会很期待这一台的试驾。那我们直接走吧。这一台是汽油版嘛？对，汽油版的。汽油版本那个外观很漂亮，等一下再补拍给大家看。那我们现在先启动了。它这个版本的椅子也是比较薄敷一些，所以坐起来其实会更舒服，更有包覆感，就有感觉。它这个就有环境，而且它的哇，太夸张，它的那个清晰度跟大家说夸张到爆炸。对，那一天我去试乘其他品牌啊，发现他把预算放在别的地方，因为它的那个环境超严重，画质不好，对，画质超惨，对，有些画质不好会有颗粒感，尤其晚上的时候很明显。那我们这个晚上白天都画质非常好。而且我觉得这一台真的有一些让我惊讶点，就像是它的抬头显示，它是那种投射式的，一样是投在那个玻璃上，然后你不会有一种挡到视线的感觉。对，你会觉得整个座舱很宽广，然后很舒服，不会像刚刚 LB-X，虽然你坐进去你不觉得座位有牺牲，但是整体的那种压迫感还是存在。对，但这一台完全没有，太夸张了。它长度也差了60多公分，60，所以真的差很多，所以空间上确实会差不少。我们刚把椅子打到底啊，然后后面完全碰不到，然后踩不到油门。对，然后打到底那个油门已经碰不到，所以这个长度宽度真的很够哇！但它的我觉得整台车的稳定度跟它的悬吊还不错，它的那个不会那么不舒服。它是可变阻尼的，所以它其实会自动做调整。那所以其实你开起来会觉得说窟窿的话也不怕。所以刚刚是这样，它是这样。虽然不像那种欧洲车那种调性很硬，但是它给你的那种其实我们舒缓感不错，调性是比较舒适的，等于是会让你乘车感受是更好、更舒服。对，不会有那种太硬那种弹跳感的感觉。但我觉得它整个座舱真的是很舒服，而且像这些皮质的地方，对，其实它的皮质像顶规版皮质是说这种鸡皮跟这种皮革混合的设计，让你看起来比较有层次感，不会觉得说全部都皮革的，其实还蛮无趣的。那像这个加速性还不错，而且这个是一般模式而已。哇！如果你开运动模式，这个又会更热血一些。哦，等一下还可以开运动模式，还可以，它还没到紧绷，还可以。你帮我切一下好了，因为在这里可以查看，它加速性还不错。哇，这声音很好听的。像现在已经130了，可是其实后面会觉得很稳，后面其实没有130的感觉，它是很扎实、很稳定的。对。其实因为我们这台是新的引擎，所以它在整个灵敏度跟它在变换过程其实是很顺而且很舒服的。它加速跟 LBS 真有差，果然价位还是有那个落差感。对，毕竟它的马力是它的1倍再多一些。虽然它车重真的是重，因为我觉得它在0-100的时候没有那么立即。对，只是说在后段它该出来有出来，因为它涡轮感觉是后面的那个效益比较强。对。因为它加速，其实你会觉得说很扎实的加速，不会那种加速，有些加速会飘。这加速很扎实、很稳定的上去，所以其实开起来是很舒服、很安稳的，可以踩下去这样子。但是它的调性真的是跟欧系不一样，欧系是那种加速会直接瞬间冲出去，但是这个真的是舒适的。对，就是看感觉。有一些年轻人可能会觉得说，他喜欢开快车，他开车不能输人家。那当然，欧系车其实它的力道上够，这个可能不能输人家，不能输人家。对，没有在输的啊。我们的车是比较以舒服的前提去帮你做加速，所以就是其实一直要出事，因为 Lexus 的车就是给别人一种舒服舒适的感觉，这是我们所主要想给大家呈现的感受这样子。所以这一台还有天窗，对，天窗怎么开？我们来看一下好了。可以把罩子先打开。对。那有时候它是分2段的，罩子可以单开。对，你也可以开到一半就把它收起。像有时候后面那种女生怕晒，可以开到一半就好了。就这样。这边可以把它打开。我发现日系好像都是声音先到，对，速度才到，有声音就有气氛。对。刚刚那个加速力，我老婆会生气，因为先给你个气氛，然后它时速才70。
对，像我 CC 也是，我 CC 现在40-50就在那边叫的跟什么一样。哦，对，它转速会拉很高了。对，它真的拉很高。我大概懂为什么那些族群比较保守的人，他们会选这一台，或是要低调，就是好爸爸车啦。因为它真的是没办法跟你在那边飙很快。对，因为很多人买这个车是已经成家有小孩嘛。其实你载小孩不可能开快车，因为你担心他的安全，所以你一定是比较安全的考量安全驾驶这样子，所以也不会开快车。可是偶尔你自己热血的时候呢，其实它可以符合你这种需求。它要快，其实还是可以快。对，算动静皆宜的感觉。对啊。后面要坐好。手排的话就是热血爸爸。对，可以试试看。对啊。其实要试这种比较高规格的车，我们都会去玩它的那个手排的性能。对，而且它也有换挡拨片，所以其实很方便，省得这边很换挡拨片，现代趋势，还蛮方便的。所以女生其实看男生开车，不是看多快多帅，对，其实在意的还是舒适性。对，还是会有差。不过这一台我目前到现在为止，我觉得它的那个椅子包覆度比刚刚更紧实，因为你会觉得超有安全感。对，而且这台车毕竟它大台嘛，所以它的整个空间或是它的椅子都放大，所以坐起来其实会更舒服。对，然后再来是它其实本身里面用的那些泡棉，其实也会更舒适，舒适度会比这台更高。它隔音真的太夸张。对，从刚到现在全程啊，我只有听到引擎在作动，引擎要给你听才有热血感。轮子跟外面的那个声音完全是隔开的。对啊，所以我们现在讲话很舒服。对，你看像有 CC 就撕心裂肺的这样。对，讲到我那个丹田都在受力，双层隔音玻璃，它的整个感受还是会有差。真的差。对啊，像气密窗感觉一样嘛，隔音效果会比较好。我觉得这一台车的预算，它已经完全适合那种大家庭或是事业有成那种男人，因为它的级距真的比较高，它已经到200底300多这样。对，你如果上油电，通常都破300。对，没错。对，但我觉得它该有给一个整个家庭的舒适度，完全无可比拟。这一台车没缺点啊，这台有缺车吗？这台比较不缺车，随时等你们来交车，随时等客户来签车，直接拿钱就可以买这样。对，这一班订车，下一班交车。那这一台优点蛮多的呢。对，还不错，可以不用等。等下来试音响，等下到定位的时候试看看这一台的，听说是21支，对，21支音响的感觉是怎么样？21支感觉边听可以边睡觉这样。那我先问一下后面的感觉如何？非常大，非常舒适，然后座椅很软，很好坐。好扯哦！因为我很容易坐久会不舒服，因为我是脊椎不好的人，所以我很挑椅子。那它这个椅子是让我坐2个小时、3个小时，我觉得不会有负担，或是可以坐一整天这样。对，哇，夸张！椅子先赢了啊！那另外一位美女呢 ？Sandy 觉得怎么样？本身觉得光腿的舒适度就差很多了。哦，赢了！身高多少？165的话，体重也要报吗？3围？我全都要。哦，你要报可以，我们放在留言处好了，顺便争男朋友。所以要追他呢，一定要买这台车哦。看来他的需求蛮大的哦。对，买了他答应程度大概多50%这样，帮你算好了。啊，那你觉得整体的坐车感受跟从刚这样整路的那个行路品质舒服吗？超舒服，没有什么震荡，而且大家都知道台中的路非常的崎岖不平，对，所以感受度真的有差，蛮舒适的。所以就是说，连我转弯到连有可能告到一些东西，告到线，或是告到那个隆起的东西，你都觉得还好，真的没什么感觉，就是整个很舒适。好爸爸车，这一台80%答应80%，对，有，等下就有人要买了。对，下定。如果有人因为卡拿出来了吗？追我，请留言让我知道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试一下音响，来吧。哇，好扯哦，好扯，不是，这很夸张哎。到今天这样试驾为止，我觉得只能说它这个级距的车真的很难挑出一些缺点，所以可能真的是已经到这个等级，那已经是享受了，那就是有点像天堂等级。那你如果说再花贵一点，可能是买什么保时捷或更贵那种，但又是不同的级距，只是说我觉得以这个价位到这种车，我已经觉得它没有可以挑的，算是低调奢华的一台车。对，没错，哇，这一集真的是太像 RX350的那个顶规版，对，而且是 F Sport， 对不对？运动版套件。那这一集呢，还有补充吗？
没有。好的，那我们对，一样继续跟我买车。对，协理，名片不要拿错张，名片再帮我 P 上去。对，名片，对。那记得来台中营业所找他哦。那我们这一集就到这边，如果喜欢我的频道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拜拜，拜拜。